竹英雄杀戮新形态曝光，自在即义工已经成为过去。提到杀戮不禁让人一身冷汗，当初杀戮的实力的确强悍，悟空与贝吉塔拼死修炼之后依然不是他的对手。杀戮给人带来了实实在在的恐惧感，然而如此优秀的一个反派退场之后被雪藏了几十年，只能怪杀戮身上的斑点太难化了，这才是导致退场的根本原因。不过龙族英雄中杀戮再次登场，作为复活的强者，那么杀戮会不会隐藏了自己的形态呢？ Top 1黄金杀戮。黄金形态是目前最流行的形态了，最开始是由蓝旗首先使用的，后来成为赛亚人的专属颜色。慢慢黄金形态成了主流，反派中弗利萨率先完成了黄金形态，古拉紧随其后也变身了黄金形态。金子不仅贵重，实力也得到了质的提升。杀戮复活之后很大可能性会沿袭这种变身，全身变为金色，战斗力大幅度提升，若是完成这个形态，白发悟空都难以对付。 Top 2暴走形态。暴走形态是身体中被植入了暗黑七龙珠，弗利萨兄弟被植入之后战斗力暴增，悟空与哈兹双双战败。沙鲁体内具有赛亚人的细胞，加上暗黑七龙珠的加持，战斗力注定会暴增。同时沙鲁在地狱这么多年，不可能战斗力不提升一点，若是这样沙鲁的实力将会更高，弗利萨兄弟联手或许都不是沙鲁的对手，悟空白发形态能否击败他都是一个问题。 Top 3赛亚人形态。沙鲁可以说是一个完美的反派，集合了各种优秀人物的基因，若是能够好好开发，没有任意一个人是他的对手。具有比克的恢复功能，赛亚人的强大基因，同时也有弗利萨父子的细胞，可以说是完美战将。众多优秀基因中，赛亚人的基因算是作用最大的，后期沙鲁修炼之后，赛亚人的基因注定会大放异彩，同时会表现出赛亚人的特征，再次令人发冷。沙鲁同样野心不小，当初为了统治地球，不仅在电视上宣传，而且还开启了武道大会。相比于黑悟空来说，沙鲁的野心的确不算什么，但实力提升之后，心境与之前会发生很多变化。黑悟空的目的是杀死全部的人类，沙鲁的目的是奴役全部的人类。看来沙鲁与黑悟空之前会一个战斗插曲，至于谁会取胜目前还不从得知，沙鲁绝对不会认怂的。目前官方让沙鲁出场，究竟站在哪一派还不从得知。昔日的主角目前想再次成为主角的可能性不大，毕竟现在的战斗力与过去的相比是天壤之别。现在最强的反派从弗已经变为了德尼古拉，后期宇宙的走向将会是什么还不清楚，但可以明确的知道拳王再也不会像之前那么轻松自在了。
喜欢这个视频吗？谢谢您一直关注并支持咕咕动漫频道，希望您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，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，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，订阅我。再见。